有好听的哦，醒过来了哦。啊，心中的矛盾有排除了吗？有没有很融合的？啊，那我还想要挑战更难的。刚好这次有一个机会去香港演出，然后我觉得很兴奋，因为去香港，我觉得会很接近我的一个偶像。他住在那边，我会想知道他家住哪里呢？好像跟我那边香港的朋友，好像他们也不太知道。但我的偶像叫郭富城，他应该住香港吧？哦，是啊，然后我想要说到那边了，然后就想要更贴近我的偶像梦的时候，我就想要在那边唱郭富城的歌。哦，就真的在香港那边唱郭富城的歌，给那边香港的听众。我前面都唱就是原住民的或者是创作的歌曲，然后结果唱郭富城的歌的时候，他们反应最热烈。我终于了解了，因为他们心中的矛盾解开了。因为原住民好像跟时尚好像连不上，接不起来哦。对啊，我就有故意穿传统服，然后唱郭富城给他们听，他们就懂了。如果不了解的朋友，我今天要唱这首歌，对你爱不完。却怎么也抓不住你。梦醉的路好长，一颗心呀转呀转，我不想太紧张，和别人一模样。是你对我望，两只眼睛大又亮，我开始失去了主张，胸中藏着一把火，这种日子不好过，把承诺交给你，把微笑当作信，却怎么也抓不住你。我对你爱不爱，我可以点点到永远。So we love tonight， 不愿意时时念念谢谢去面对。对你爱不爱，相爱原本总是这么难。把微笑当作信，却怎么也抓不住你。我对你爱不爱，我可以点点念念到永远。So we love tonight， 不愿意时时念念谢谢去面对。对你爱。
谢谢。